掌声接下来了，再来一个吧。哎呀，真的吗？没听够是不是？大家一般还是觉得就是说我比较擅长类似于嘉宾这样的歌，对。但其实这首歌呢，是我个人认为就在我的情歌类别上我是更喜欢这首歌的。因为当时据说这首歌你演唱的时候还是有一些心路历程的。哎，展开讲讲。也没有啊，但是确实呢有，就是有，就是有一些对象可以去参考。对，有些话多说无益，让远哥用歌声来表达他过去这段真实的内心情感。掌声。哇哦，要为你失眠了一夜，看着你和他的照片，多圆满，多么动人的画面。你笑着说你很